最后是，我把一座小山丘夷为平地了。来了，宝贝，欢迎进入休息时间，我是小太子。今天吃我妈妈做的排骨炖豆角，还有茄子。这个是我自己临时乱做的鲜椒油条炖鸡蛋。再尝一口油条，好吃，主要是油条好吃。今天我特意准备比平时大一点的碗，懒得再跑一趟。排骨啊，我也还是喜欢肥一点的。这块太瘦了，这块感觉比较肥。2根脆骨，你们看这上面还有什么？嘿，忘了吃我自己做的煎蛋。居然还是溏心的，主食，主食，主食，又顺滑又香。把它俩换个位置，我的天！贴骨肉太香了。Nice。再来最后一块。最后是，本来我想用这个汤泡饭，但是汤汁全都吸在这个粉条上了，所以这样拌着吃是一样的好吃。太香了。我把一座小山丘夷为平地了，不对，它是凹进去的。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不要忘了给我们点个赞、点个关注哦。再忙再累也要记得按时吃饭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